好，再回到节目现场，那我们的焦点呢，刚刚谈了很多东北亚的局势，我们现在要转向南亚了，来看看印度国产的光辉 Mk1A 这个战斗机呢，在日前的杜拜航展上可以说是丢脸丢大了，因为坠毁了，重创了印度制造的招牌，并且还吓跑了包括亚美尼亚啦、埃及啦、巴西跟菲律宾等等4个潜在买家想要买你武器的这个购买念头，现在拜拜没有了。其中，亚美尼亚成为首个公开撤单的国家，不仅让印度损失了12亿美元，还破灭了他们之前想的这个如意算盘，从亚美尼亚当做一个出发点，然后打开军售中亚这条路子，现在感觉是走不通了。所以呢，光辉战机在杜拜失利，我们都知道要做生意呢，好口碑的累积是要千日的，但是坏口碑的这个砸盘呢，只要一夕之间就完成了。这一场杜拜的坠机事件就印证了这一点。那印度这一次的外销军备闹了一个大笑话，委员觉得他们未来还有救啊？现在这个坠机要看原因啦。它现在被认定的原因是它的飞控系统出了问题。是，那飞控系统出了问题，这个几乎就是飞机的灵魂跟心脏啊。那你飞控系统出了问题，不管谁来开都可能出问题啊。因为这一次光辉战机啊，在杜拜的航空展上面，他们派的出来的飞行员是王牌顶级飞行员。那你如果是亚塞拜然，你敢讲说我平常开飞机的这素质这么高吗？你不敢讲。第二个，因为要去杜拜航展，所以它的维修档次也都比一般平常维修来的高。更好了。那你任何国家的维修档次不可能每个都派去表演嘛，所以维修档次平常没有那么高。那第三个，那基建，看起来好像也还好而已哦。但如果被认为是飞控电脑出问题，就你整个飞机的设计本身是有问题，那请问你我还敢买吗？我还敢买吗？我拿我的飞行员的生命开玩笑啊！没错。而他这一架的为什么会被认定飞控有问题啊？就是如果是人为操作，它在翻转的时候会很顺，可是被认为在镜头上它翻转的时候顿了一下，是，那顿那一下就表示飞控电脑接不上去，有 bug 出现了啊。然后接下来就是它拉下来的时候拉不上去的推力，那这个引擎是美国的引擎，全世界都在用，没有人说它推力不够啊。那表示说，从它操纵系统一直到引擎中间这个电脑的操控又出现 bug 了，所以基本上拉不出来就掉下去了。而且因为太低了，所以驾驶人就逃生不及。那我是亚塞拜然，或者我是这个其他的国家，菲律宾。我还敢买啊？这简直是飞行棺材了嘛！然后他们再一查，这飞控电脑又是的软体啊、设计啊，又是印度人自己写的。对，那，本来以为说飞控电脑跟引擎啊都是美国人写的，就发现引擎是美国人的没有错，可是飞控电脑不是，是印度人自己写的。妈妈咪呀！你印度有这种战斗机的行业，你可以写飞控电脑吗？那没有，你找谁写的？就开始一追了。原来发包给外面的人写的。那如果你是亚塞拜然国防部长，你第一个反应一定是 I'm sorry 哈，前面的订单都不算了，因为全部撤回了嘛。那菲律宾为什么会搞到这个局面哈？它本来它航空工业就有点主张性质的啊，因为它进步太慢了。像中国大陆刚开始的战斗机的引擎是跟俄罗斯买的，对。那后来开发自己的什么涡扇10啊、涡扇12、15啊，就自己稳定下来的供应链了。像印度不是啊，你就是引擎跟美国买的啊，飞控电脑自己写的，然后那里面的很多的战斗机的这些什么导航设备啊，这些东西雷达有的跟以色列买的，有的跟谁买的，这样拼凑起来的。那人家就问你一个问题啊。你的飞机总工程师显然都不行啊，对啊，那我怎么敢买你的呢？对啊，所以订单撤掉了是保平安的。是，好，那相较于光辉战机现在陷入整个口碑的危机啊，来看到中巴共同研制的枭龙战机呢，则是另外一个面向。他们在这次的航展上呢，敲定了一笔新的订单。虽然官方没有公布买家是谁，但是腾讯新闻分析最有可能买货的人呢，就是孟加拉跟伊拉克了。无论是哪一方，这笔买卖呢，都会对印度形成压力哦。因为如果是孟加拉买的，那么代表东线将出现可以携带中程空对空导弹的战斗机编队；那如果是伊拉克买的话，
那则意味着枭龙在中东、还有南高加索、还有南亚之间可以形成一个更完整的部署带，这都不是印度想要看见的情况，因为会对他们的周边安全布局呢造成长远的影响。赖老师怎么分析这款枭龙战机？它的 CP 值怎么样？还有，如果孟加拉跟伊拉克对于这款战机补足到他们的战力里面，他们的战略目标是什么？我觉得，如果是孟加拉买的话，孟加拉基本上来讲可以比较有效的去顶住过去长期以来印度给他的压力。是因为印度它在南亚，它确实是大国，现在又已经是14亿人口的大国了。可是它对于它的周边国家长期以来都是不友善的。我们也知道，它跟巴基斯坦之间的关系一直很紧张。这个很紧张，除了有这个历史的因素以外，还有领土上、主权上的矛盾在里面。当然还有宗教信仰在里面，因为印度本身14亿人口中有将近2亿人口是穆斯林，所以这些人是比较倾向于跟孟加拉或者是跟这个巴基斯坦的是比较结合的。所以对印度来说，它对于巴基斯坦的压力一直在，但是巴基斯坦本身也不是一个小国，它是2亿人口的大国。所以巴基斯坦在中国的支持下，它事实上能够顶住这个印度。孟加拉就不一样了，孟加拉长期就是被印度欺负，你看前任的总理后来逃亡的时候跑到印度，那事实上也就是因为它涉及到贪腐，涉及到内部的镇压、高压的统治的问题，后来被人民推翻以后。你看他跑到的还是印度，这代表什么？印度的手伸在孟加拉伸得很深。那现在的政府，它基本上来讲是比较对印度它是有意见的。所以如果说他买了这个枭龙战机的话，他当然对印度的空军就会构成了牵制啊。我个人认为这个对印度来说他不乐见，但是如果孟加拉在这一届的政府看起来是比较坚定的，上一届的政府。他基本上其实是一直想往中方这边来移动，因为他知道如果他能够跟中国成为盟友的话，那他就比较有筹码跟印度顶。但是问题就在于他还没有转过去的时候又被印度拉过来，然后最后因为贪渎啦、镇压的事件，他被迫下台。好，我觉得印度这个部分里面，除了孟加拉，也除了这个巴基斯坦以外，还有一个就是斯里兰卡。斯里兰卡基本上我们也看到，它也慢慢的比较。跟中国大陆比较靠近了这个对于印度的整个战略都不处于不利的一个地位。孟加拉最大的一个问题是在于，因为它有一个很好的港口，它可以监视到印度的这个潜舰的出海口，这个对印度来讲，它内心里面一直忐忑不安。如果能够顺利的迈进伊拉克，就是你刚刚提到的，能够顺利的迈进伊拉克，一定会让伊朗下定决心。因为伊朗过去就摇摆不定，后来由于没有买中国的这个歼17，所以使他后来吃了一个大亏。如果他有歼17，他可能就不会被以色列跟美国打得那么惨了。是。好，大家还记得今年5月的时候，这个印巴空战中歼10完胜标风战机的这个记录嘛，非常的漂亮，也让这个在国际社会的口碑是一炮而红。那现在巴基斯坦空军又要升级了。在今年8月呢，已经首批接收歼35A 战斗机了。要知道，从歼10跳到歼35，这可是2代的升级差距啊！而且印度呢，你还在挑衅。他们的国防部长辛格就公开暗示，巴基斯坦的第3大省信德省呢，因为一些历史、一些宗教的问题从文明的角度来说呢，应该要并入到印度回归到印度，因为永远是印度的一部分。又有做这种侵略性的发言，那想必巴基斯坦也会用拳头来捍卫疆土，尤其是在拥有。如果歼35跟歼10联袂出征的话，这个印度的空军看到应该会很害怕。那双方现在空军的比例加入了歼35A，将军觉得要被海放到连车尾灯都看不到。我觉得这种印度跟巴基斯坦这2个国家不思考怎么样能够和平相处然后不断的在挑衅。那武器空战里面，印度已经输了嘛，但是他不肯承认。那现在来讲的话，居然印度的国防部长在信德这个区域来讲的话，发出这么严重的挑衅的言论确实会刺激到巴基斯坦。那信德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其实，在1947年之前
印度跟巴基斯坦都是属于英属的这个他们殖民地的地域里面哈。那在这个地域里面，那其中现在巴基斯坦的东南部有一块土地叫做信德，那住在这边的人大部分都是信德的社群的人比较多哈。那这个时候刚开始的时候，在这个原来这个地区的老百姓哈，大概就是有这个印度教的，也有穆斯林教的。那印度教的人大概属于比较上流的层级啊阶层，那他们掌控了这个地方的经济还有政治的实力，也有很多大型的企业。可是基层的群众来讲，属于巴基斯坦属于这个穆斯林的群众比较多哈。所以在1938年的时候，这些信奉这个穆斯林的群众来讲，他们开了一个会，就是说他们第一个原来是说要独立的，他们这个信德这个地区要独立的，但是因为没有独立成，所以如果没有独立来讲的话，因为他们都属于穆斯林嘛，所以在1947年分治的时候，整个信德地区的这个地方人就投靠到巴基斯坦的这种国家，所以就变成巴基斯坦的一个省一个地方。那这个地区有多大呢？有20万平方公里，是属于巴基斯坦的第3大省，哈，是这么大。那但是关键是说，这个穆斯林他们毕竟属于比较基层的群众，那印度教这个是比较高层的群众啊，他们又彼此来讲又很难相容，所以在信德地区住在这个地区的印度教的信奉印度教的这些比较上流社会人，他们就流离失所了，就跑到印度去了。当然，由于这些人掌握了经济上面的实力，也造成信德地区到现在比较贫穷落后。那当然，在这种状况之下，这个辛格就认为说是他有机会，因为这个地方比较贫穷嘛。那你看看我们印度教的都这个生活的比较优裕啊，比较富裕。那你们在这个地方的这种尤其还留在那个地方的印度教的这个群众来讲的话，生活就比较贫困。那就差很多。同样，我们都是这个信奉印度教，为什么过去印度的生活比较好，我留在这边比较差？所以辛格认为说他这有机可乘啊，可以见缝插针。就这边挑拨讲这种挑拨言论，说要将信德这个地区那收回巴基斯坦的领土。那对巴基斯坦来讲的话，这是何等的这个挑衅哈！我们知道北部来讲的话，克什米尔已经这个未定界已经闹得不可分交了。你现在来讲都已经划成是巴基斯坦领土，你居然要将它领土分割出去，所以巴基斯坦是绝对不会认同的。那尤其是说现在如果说他有了歼35A 的战机之后，他的战力更强哈。那在这种状况之下，他连这个歼17都可以打败印度，那何况是歼35？所以我觉得这时候巴基斯坦对于捍卫自己的领土跟主权会更有底气。是，还是要拳头话呢，讲话才有分量啦。好，稍后回来，我们要跟3位专家继续探讨，就是发生在香港新界的鸿福苑大火，这个公安工程呢，究竟本该防范未然的防火机制，为什么会出了一些问题？我们待会回来告诉你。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